好，我们要来开箱喽！今天我们要在国宾饭店开箱什么呢？我们要来开箱中钢50周年纪念的雄爱台湾棘轮起子工具组。中钢已经50周年了，那这个东西是怎么得到的呢？你只要去买中钢1张股票，这个纪念品就可以换到咯。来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好的，目前呢，我们就打开来看。哇，看一下，这是可爱的台湾黑熊呢，代表着台湾。那它这边有写说，过去50年奠定台湾工业发展基石，未来50年，让我们一起为台湾向前行。好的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台湾黑熊到底有什么奇妙的地方呢？首先来看看哦，这个头是可以拆掉的哦，这个就是他们装一些螺丝起子的把手，然后还有一个这是分开的，所以它有不同的，比如说有6轮的啊，或者6角的啊，然后你都可以去使用。就是你看哦，这个有不同的齿轮啊，或者这种双的啊，或者这种6角的都可以去使用。那它怎么使用呢？所以你就把它拔起来。那它这个东西呢，它其实就是磁吸的，所以你这样弄进去，它就吸进去，那你就可以使用啊、转啊，都非常方便哦。来，我们再来看看别的。所以呢，比如说这个，然后它就是像磁吸。很轻松的吸进去，然后就可以使用啦。好的，那所以呢，这个就是这么简单的开箱哦。所以呢，大家重点就是记得一定要去买中钢的股票，然后每年都可以领到很棒的纪念品哦。大家要爱台湾哦，拜拜。